欢迎全球的观众朋友准时收看《英语小剧》，我们非常期待在这个时刻与大家见面。在今天的专访单元当中，我们为大家请到的是艺术工作者蒋勋蒋老师，和我们谈的是达文西特辑。今天的达文西特辑，蒋勋老师要我们介绍的是机械工程、飞行以及流体力学。是我们都知道，在达文西的世界里，他所跨越的领域，那种广大跟深邃，可能500年后到今天，大家都叹为观止。他留下来了6000件的手稿，那也就是我们今天会给大家看到他的小笔记本，大概就是手掌大的小笔记本，里面牵涉到他所有对于工程、机械力学、军事武器各全面的这个发明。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今天看到他这个手稿的时候，非常的惊讶，就是说他并没有界定说我只是一个画家，我只画画。他觉得一个画家可能会去画建筑物，那他就想了解建筑的结构是什么。那建筑的这个里面牵涉到起重机，牵涉到所有的这种齿轮的轴承，他就会开始去研发。所以我想这个人的头脑今天在21世纪变成大家非常的敬仰啊，就是觉得说为什么可以不把自己限制在任何的一个狭小的领域，而让自己变成一个全面展开的一个生命的现象。所以我们看到这些手稿的时候，它包括像起重机械的这个设计，它是非常精细化出来的。还不只是说只是一个发明家偶然去发明一个东西，他是真的是用手稿很细的针笔，一点点去画出整个的结构，就是这个起重机怎么样把重力的机械可以提供上去。因为我们知道他后来有一段时间，他到了米兰，30岁的时候他到米兰，米兰有一个公爵就是史佛沙公爵，史佛沙公爵非常爱打仗，那达文西为了要申请到很多研发的经费，就跟他说我可以帮你发明跟打仗有关的一些工程或者器械。所以有时候我们在手稿里看到他描写到人怎么去拉一些工程的设置，而这个设置是这一排等于是做出来的一个假墙，而这个假墙在打仗的过程里面怎么去移动。那么因为史佛沙公爵的这个喜欢打仗的这样的一个野心，那达文西就可以从他这边不断申请到很多研发的这个经费，去帮他去发展。那么当然我们觉得达文西其实关心的并不是打仗，而是说打仗里面用到的很多的器械是跟高科技有关的。比如说那个时候的火药，填一个火药一发炮打出去，然后要很久很久才把火药又塞满，我们看到电影里面，那个你就没有办法很快速的连发。所以他在他的手稿里有一个枪跟炮，我们发现是20发连发的枪炮，那么这里面就有一个机械去控制的这个连发的枪炮，他已经当时发明出来，而且这些枪炮在当时也都在战场上真的就运用了。所以我们知道今天全世界这些强国，其实他们投资最大的高科技都是跟武器有关的，跟高科技武器有关。也许我们很不乐于见到这一点，就是说有一天这个东西真的会用在人类的战争上。可是我想大家心照不宣，我们知道所有的这种核武啊，这种其实都是跟高科技有关。而500年前，达文西也在研发所有跟军事武器有关的东西。在这个图像里，比较有趣的是，我们看到马所拉的战车，利用一个轴承，最后它可以甩动这4个铁链的链球。所以等于敌人不能靠近这个战车。那么这一个战车它设计的有点像我们看到武侠小说里面所说的狼牙棒，也是可以甩动起来的。那么甚至它设计了一个很有趣的东西，是把盾牌跟弓箭合在一起。因为过去的军人，比如说一个手拿弓，一个手拿盾牌，可他觉得这就占了2个手。如果说我可以把盾牌的设计跟弓箭的设计在一起，其实他常常有很多梦想。而这个梦想也就帮助他在很多的设计里面，他就突发奇想的去怎么样去发展出一个新的产品出来啊！所以我想这是为什么现在很多的科技界，像比尔盖茨对达文西手稿这么感兴趣，因为发现他是一个不断在动研发头脑的一个人，永远不会满足说目前的这个设计的状况。我们看到他设计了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大的车子，这个战车旁边有大型的镰刀。所以在齿轮转动的过程，这些镰刀会把敌人斩杀。那么这个也是他手稿里的一部分。那所以我们会看到说，他可能是一个充满了幻想的一个人。那么这个幻想本身是不是科学？可是他又会想办法把它变成科学，就是真正在战场上，当它变成武器的话，要怎么运用？
所以它的齿轮，它研发了很多齿轮，这个齿轮可以拿来做钟表，可是也可以做武器。那现在我们发现它很多的手稿里的东西已经被研发出来，比如说我们看到手稿里有个圆形像飞碟的东西，其实是他设计的最早的装甲车。这个车子上装了很多的金属的甲板，底下一排都是炮，隐藏在底下的炮孔，上面是枪。那我们知道这个设计今天经过了这个斯德哥尔摩跟汉堡大学，他们就把它研发出来做成了模型。那么在全世界巡回，目的是什么？是告诉我们说500年前达文西手稿里的东西，其实都已经是真正可以拿来用的装甲车。我们看到这个就是现在被设计出来的装甲车的一个模型，可是当时并没有做出来。没有做出来的原因是因为当时的人不相信真的可以有这样圆形转动然后连发的枪炮的装甲车。可事实上，我们知道现在有一个德国汉堡大学跟斯德哥尔摩大学，这个叫做达文西学术研究中心，就是把他的手稿研发成为产品，发现全部是都可行的。可是因为它超越它的时代太远，所以当时的人不相信说这是可以完成的，因为当时的人还比较保守。所以我们会觉得说，今天很多的优秀的精英分子在研究达文西，是觉得达文西有一点被他的时代耽误了。他们会觉得，如果达文西当时他的作品真的被相信、被开发，人类的文明会早走一步。可是人类当时不相信它是一个可以开发的科技，所以现在他的手稿变得非常的热门，很多人就研发他的手稿。这个手稿里有很多的棍子，很多的柱子，而在一个结构里面，我们看到这个是把有点像我们的童子军棍，用绳子绑成一个结构，然后上面密密麻麻很多文字。我们知道达文西是用左手写字，右手画画的，所以他的左手的字是反字。现在常常要在镜子里才看到的，就是所谓达文西密码，是说他的字不容易辨认出来。那么现在被辨认出来，知道说这个东西原来是他的一个军事里面战争的时候临时搭建的一个浮桥的力学结构。那当时大家都看不懂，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就是这么多的棍子加在一起是什么东西，发现它是一个单拱桥。那么这个单拱桥现在也就被科学家实际拿来做出来了，就是打仗的时候，那个桥可能被敌人毁坏了，然后军队要过去，过不去，你怎么样在最快速的方法去搭建一个临时的一个木拱桥？那么这个结构达文西就算出来了。那么甚至他还设计了跨越在伊斯坦堡的这个海峡的一个大拱桥。可是当时的苏丹王不相信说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单拱跨距的桥，可是现在也发现力学结构上是完全合理。所以这个人兼具着数学、几何学、力学工程全面的才能。那所以一直被教育上今天提醒说，如果今天有一个达文西，千万不要再耽误他了。就是我们的孩子是一个达文西，可是我们可能不相信他在想一些人类未来的文明。所以很多现在做出来的这些东西啊，就是在全世界展览，是告诉说达文西的手稿里有一部分东西是自动行进的一些车辆，有点像后来的汽车的前身，利用齿轮的方法上了发条以后可以行走一段时间的，现在被开发出来，发现全部都是可以被制作出来的。所以达文西并不只是停留在梦想的阶段，他有一部分是把梦想一一的能够在科学上实践的。好，我想这个是我们今天会觉得说，一个充满了梦想的人，我们会劝他去做画家或者做诗人。可是一个人充满了实际的实践能力，我们会劝他做科学家。可是我们会发现达文西这两个都有，因为梦想其实是你可以使你最后实践的一个动机。我们今天常常有时候发现科学界的人缺乏了这个梦想的动机。比如说，如果今天在打仗，那敌人的城墙很高，我怎么爬过去？达文西就利用一个转轴，设计了一个类似今天的消防梯的一个东西，就是所谓的云梯。然后这样的云梯可以利用一个车子推动，到了城墙的旁边的时候，搭在这个城墙上，它可以利用这个转轮让这个消防梯升上去的。其实等于我们今天的消防梯一样。那我们就会发现，这样的东西即使不用在战争里，对人类都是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今天如果失火的话，它都可以帮助高楼层的这个救火的这种工作。可是这个原来都是手稿，现在全部被研发出来了。那发现当时他已经在他的手稿里面做了全面性的试探，就是人类有哪些的科学发明可以研发出来。所以现在很多的科技公司就认为说，如果我的研发单位里有一个达文西，我的产品是不得了的。
我可以在20年、30年里面不断的出新产品。可是有时候我们就没有重视到这个研发的部分。下面我们再看一个达文西被尊称为飞行理论之父，就是人类后来能够有飞机飞起来，现在最感谢的一个人是达文西，因为达文西一直想飞，他想飞跟我们童年一样。我记得我小时候我们就一直震动手背，我希望飞起来。可是大概到几岁以后，你继续做这个动作，人家就觉得你很幼稚，因为人不能飞起来。达文西不相信，达文西就开始研究鸟的翅膀。他在很多手稿里面对于鸟类的翅膀或蝙蝠的翅膀做了很多的研究，然后去复制这个翅膀。可是他更重要的是说，他会研究说这个鸟类的翅膀振动多少次的频率，跟蝙蝠的翅膀为什么不振动它都可以飞。所以在他的手稿里，他就把这些翅膀的设计工作全部开始连起来。最后他就用他自己设计的一个齿轮的轴承去拉动4根线，这4根线每一根线牵动一个翅膀的一个基本的架构，所以这个翅膀就等于是鸟的可以收跟放的翅膀。因为鸟飞的时候翅膀是张开的，它不飞的时候它的翅膀是收回来的，所以他当时就想说有一个飞行器，这个飞行器是模仿鸟的翅膀，是可以张开跟缩起来的。我们知道达文西飞了很多次，其实都失败了，好几次都摔得脚都跛掉。可是大家旁边都在笑他，说这个人神经病这样。可是他后来回去以后，他就想说，我这个失败是因为我对空气压力不够了解，我应该继续研究空气压力。所以后来他设计了真正的双翼的飞机啊，上面一个翅膀，底下一个翅膀，底下还有这个起落架的这个，它的飞行器是真的设计出来了。那么因此我们就会发现，作为飞行理论之父，他是经过一生的一个伟大的探讨。可是我要讲的说，你梦想必须不怕别人笑，这个梦想有一天才会实现。就是我刚刚提到说，我童年的时候我这样飞，有一天我就很害怕人家笑我，觉得我这样这个动作有点幼稚，可是我的研发就停止了。可达文西是一直做下去的，所以我相信这个大天才其实有一个我们难以理解的一个孤独世界。在这个孤独世界里，他自己一直在想，飞起来需要哪些条件，频率的振动，空气的压力，他必须一次一次在手稿里面去做他的研究，同时他还要去担心说，我如果飞起来以后，万一要摔死怎么办？在那么高空，他就在手稿里画了一个小小的一个角锥状的东西，底下坠了一个人。这个草图500年来，最近才被发现说，原来是他设计的降落伞。那么事实上，因为这个角锥状的东西下来的时候，它等于是一个帐篷，它就可以跟空气之间产生一定的压力关系，所以人的这个重量是被这个空气拉住，所以它下降会比较慢。所以它其实降落伞都已经发明了，所以这里面包含说，它对于飞行这件事情的探讨，并不只是飞起来，也包括说飞行里面可能碰到的所有的难题。我们看到现在经由达文西研究中心就把这个草图里的这个降落伞的部分做出来，而且它是研究了人的重量跟上面的承重的压力之间的关系，它全部计算出来，然后才把这个产品做出来。所以我想这些部分都让我们感觉到说，这个人的头脑是不可思议的。那现在很多人从脑的，就是他的左脑跟右脑的同时的发展，因为我们知道右手跟左手刚好被受制于左脑跟右脑，我们通常某一个部分发展可能只是感性，或者某一部分发展是理性，而他刚好感性跟理性同时在发展。所以我就很后悔说，我小时候大家说你画画画得很好，我就觉得我很感性，所以我的数学一塌糊涂。那现在才发现数学其实蛮好玩的，你感性强不一定理性不强。是。所以这个也许是我们今天很错误的一个分组的观念，让一个小孩子从小就只有一个专业，而没有跨领域的可能。所以达文西，大家说500年没有人再出过达文西了，可是我们的教育要检讨，就是说，也许我们的孩子是一个达文西的可能，可是我们限制了他。下面我们再看他一个最伟大的贡献，就是流体力学之父。我们知道流体就是水，那水这样的东西，我们看到水的时候，我们的反应是什么啊？水会流动，它很漂亮，它有很多的水波。可达文西觉得水是有速度的，而且水是有压力的，他就用数学的方法去计算所有水的压力。比如说，他在这边开了一个小小的闸门，他让这个水冲的时候，他发现多强的水可以把这个门冲开。好，我们知道他为什么做这个研究，因为他后来要设计桥梁、堤防、水坝，所以他不懂流体力学，他不能设计这个东西。所以我们看到他在这里
画的这些东西，其实全部在计算水的流动的速度，也计算这个闸门的开合的状况。所以这里面的文字是密密麻麻，文字比图还要多，因为它必须做很强的计算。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小时候就把一个石头丢到水里，看到一圈一圈的，我们叫涟漪。达文西是计算涟漪的，就是我多大的重量丢下去，这个涟漪是到第几圈会停。如果加1倍，它到第几圈会停？他在计算流体力学。所以那个时候有人说你在干嘛？整天在看水啊，就是他看到这个水里面，比如说我如果在我的一个阻挡的墙壁上开一个孔，这个孔里面水流出来，它会卷成多么大力量的一个漩涡，他要计算这个东西。他就跟旁边的人说，你知道每一个水都有重量，每个水都有速度，每一滴水，它这一滴水是前面的水的最后一滴，这一滴水是后面水的第一滴。旁边人都听不懂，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可是我们知道这就是流体力学，因为他把流体当成一个量体来做探讨，来做研究。好，因为他研究了这一滴水的重量，这一滴水的速度，最后他加1000倍、1亿倍，最后他开始研究水为什么可以变成土石流，水为什么可以山洪爆发，水为什么可以把岩石都冲开，因为水的力量可以变得很大很大的。所以如果你没有研究这个力学的话，你没有办法盖堤防，因为这个堤防会垮掉。或者桥梁的柱子会垮掉，所以我们看到，当他画到这样的一个流体力学的时候，这个流体已经是一个可以是排山倒海的，啊，水，我们常常觉得水是很柔弱的，可水也是力量最大的。我们看到南亚一次的海啸，那个水的力量是惊人的力量，可达文西都在山洪爆发的现场去计算水的速度，所以最后他就开始把水一波一波震荡开来，可以把岩石都冲垮的那个力量，整个计算出来了。好，计算出来以后，下面的工作就是他在米兰研究把米兰的2条河经由一个克里斯多佛运河连在一起。我们知道运河的开凿如果没有流体力学，你没有办法连一个运河。所以下面我们就看到他盖了这个运河旁边的堤防，然后这边有2层的水坝。这2层的水坝在激流冲刷的过程里面会构成漩涡，而这个堤防，人为的堤防怎么去缓冲流体的这个力量？所以我们知道流体力学之父这个名称，没有人动摇得了达文西，就他永远是飞行理论之父、流体力学之父，甚至他最后变成光学之父。那么因此，我想我们今天谈的是达文西在跨越在各个领域里面的一个科技上的大天才的部分，全部保留在他的手稿里。那这个手稿有6000件之多，那么是大概人类最惊人的一个文明的财富。是，哇，好了不起，好精彩，非常谢谢姜老师为我们介绍达文西，谢谢姜老师。我们的节目时间到了，非常谢谢你的收看，我们更要感谢的是潘导播以及大电台现场所有的工作人员，一元小聚，下次再见，感恩。